塵，是以往的我充滿怒憤，誣告與指責積壓像滿肚氣不憤，對謠言反應心懷着緊，受了教訓，得了書經的指引，現已看得透，不再自困，但覺有分數，不再像以往那般笨，沒淚痕，輕快笑着行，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，是錯永不對，真永是真。